先講清楚一件事，這一集講的是軍艦，不是航母。航母決定的是戰爭層級，驅逐艦、巡洋艦決定的是戰術勝負，規則不一樣，硬牌只會變成吵架。所以這一集我們先把航母請出場外，只比水面主力作戰艦艇，不是看誰噸位最大，而是看誰能在真實戰場裡扛得住、打得準、活得久，還能指揮別人作戰。假如我有說錯的地方，可以留言告訴我。现在我們直接開火。第10名，金剛級驅逐艦。來自日本的金剛驅逐艦不是最猛的，但它是最穩的那種。它的核心價值只有一個：反導防空。滿載排水量大約9000多噸，放在今天不算巨大。真正厲害的是它搭載的宙斯盾系統，長期承擔彈道導彈預警與攔截任務。在亞洲戰區屬於第一時間要上線的角色。雷達與指揮系統成熟到什麼程度？一句話形容：不追求炫技，只追求零失誤。但實話說，金剛級的問題同樣明顯。艦齡偏高，艦體設計是上個世代思維，面對高超音速武器與飽和攻擊，升級空間已經被擠到極限。缺點就是艦體設計偏舊，面對高超音速武器與大規模飽和攻擊，升級空間已經接近天花板。它依然能打，但已經很難再壓過新世代主力艦。第9名，45型驅逐艦。如果一艘軍艦只專心防空，會不會太偏科？會，而且45型就是把偏科練到滿分的代表。這是一艘英國對空防禦的驅逐艦，桑普森雷達配合防空系統，可以同時追蹤、引導、攔截大量空中目標。面對導彈飽和攻擊，它的工作不是帥，是不讓任何一枚漏進來。滿載排水量大約8000多噸，放在同級裡不算巨獸，但雷達探測與反應速度長期被視為歐洲防空艦的天花板之一。它是眼睛快、反應快、指揮鏈條短的代表性驅逐艦。缺點就是現代的海戰不只在海上，也在天上。45型在反潛、對陸打擊、火力密度上都不算強项，屬於功能極端集中的設計思路。當戰場變成立體化、多方向威脅同時出現時，它需要別的軍艦來補位。45型不是全能型選手，但只要天空一亂，它就是艦隊裡第一個被點名的存在。第8名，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。這是一艘由美國本土設計與建造的驅逐艦，誕生背景很清楚。美軍想要一艘未來戰爭用的隱身指揮艦，目標不是跟你對射，而是你還沒看到它，它已經決定要不要打你。朱姆沃爾特級驅逐艦科技直接拉滿，滿載排水量超過15000噸，外形採用極端隱身設計，雷達反射面積被壓到接近小型船只等級，同時配備高度電氣化動力系統、電磁炮、高能武器、新世代對陸精確打擊。問題來了，科技太新，成本直接爆表，80億美金一艘，單件造價高到嚇人。原定大規模建造計劃被迫縮減，原本主打的先進火炮系統，因為彈藥成本與實用性問題被取消。結果是什麼？它變成了一艘能力很強，但用途需要重新定義的軍艦。現在，美國已經開始為它重新定位，改裝方向聚焦在遠程打擊與高價值任務，甚至作為未來高超音速武器的平台。它很強，但還沒強到可以定義當下的海戰規則。朱姆沃爾特不是今天最能打的軍艦，但它是讓所有海軍都必須思考，下一代戰爭要怎麼打這一艘船。第7名，光榮級巡洋艦。這一級巡洋艦誕生於蘇聯時期，製造邏輯非常直接，也就是為了冷戰，
如果你有航母，我就造一艘專門獵殺航母的軍艦。因此，整艘船的設計重心幾乎都圍繞着超大型反艦導彈展開。火力配置不講武德的正面硬剛，光榮級最標誌性的特徵就是甲板兩側布滿巨型反艦導彈發射器。這些導彈的思路很簡單，射程遠，彈頭重，速度快，目標不是壓制，而是一擊致命。一句話形容，這是把整艘軍艦當成導彈發射平台來用。滿載排水量超過11000噸，在當年屬於妥妥的大型水面主力艦。但大量噸位不是拿来裝舒適設施，而是換成了武器與燃料。你可以感受到它的設計哲学，我不指望活很久，但我一定要先把你帶走的这種感觉。缺点很现實，也很殘酷。電子系統老化，防空體系無法應付新世代飽和攻擊，在現代多維戰場環境下，生存能力明顯落後，但是它依然有威懾力。如今已經不再適合站在第一線。光榮級代表的是一個時代的答案，當時代變了，再強的拳頭也會顯得笨重。第6名，055型驅逐艦，這是一艘由中國自主設計建造的遠洋主力作戰艦，目的非常清楚，當艦隊核心而不是當護航小弟。它不是為了單艦炫技，而是為了在遠海作戰中承擔防空、反導、反艦、對陸打擊，甚至局部指揮的多重角色。說白了，就是給體系作戰用的，不是給單挑用的。滿載排水量超過13000噸，垂直發射單元數量超過100個，而且不是只能放某一種導彈，而是防空、反艦、反潛、對陸通吃。它強到什麼程度呢？在同噸位區間裡，055型幾乎沒有明顯短板，雷達、信息化、火力配置全部站在第一梯隊。它不是某一項特別誇張，而是各項平均值高到嚇人。原本我是想把它排在第2名，那為什麼現在只排第6名？原因很關鍵，055型太新了，數量還在累積，實戰經驗仍在生成中，它的理論戰力非常高，但真正決定歷史地位的永遠是時間和使用記錄。055型最可怕的地方不是現在有多強，而是它告訴所有人，未來的主力軍艦大概就長這樣。第5名，阿利伯克級驅逐艦，這是由美國設計的主力驅逐艦，不是短期方案，而是從一開始就被當成長期骨幹來用，從冷戰尾聲一路打到今天。它的艦體結構、系統、冗餘與升級空間，全部為反覆改裝預留。阿利伯克級參與過的任務，從反導、反恐、遠洋護航到區域威懾，幾乎涵蓋現代海戰所有場景。實戰經驗才是它最大的外掛。你可以換掉雷達，你可以升級導彈，你甚至可以重寫軟件，但艦體和體系依然扛得住。這一點很多新艦反而做不到。滿載排水量大約9000多噸，不追求極端噸位，但火力、防空、反潛配置非常均衡。唯一的缺點就是因為時代真的在往前走，新一代軍艦在雷達、火力密度、信息化程度上已經開始超越它的原始設計框架。阿利伯克級依然很強，但它的優勢已經從技術領先轉變成了經驗與成熟度領先罷了。第4名，愛當級驅逐艦。愛當級不是新概念艦，但它是日本海上自衛隊目前最成熟、最穩定的戰區級防空核心艦。它強在哪裡？這是在金剛級基礎上全面放大與升級的設計。滿載排水量超過1萬噸，宙斯盾系統與指揮鏈條高度成熟，長期承擔區域防空與反導任務。一句話點破，
它是為高強度對空作戰長期待命而生的軍艦。為什麼不是前3？因為它的強項非常明確，區域防空與反導，但在跨戰區指揮、體系整合、全維度作戰統籌上，它仍然是執行核心，而不是規則制定者。第3名，世宗大王級驅逐艦。這是一艘由韓國自主設計並建造的宙斯盾驅逐艦，滿載排水量大約11000噸，垂直發射單元總數超過128個。注意，這不是宣傳用的極限數字，而是實際配置實打實裝上傳的火力密度。同級裡，它是把彈藥庫直接是最多的。韓國為什麼要造這麼誇張？答案很現實，韓國的戰略環境不允許慢慢反應。世宗大王級被設計成防空、反導、反潛、對陸打擊一次到位的區域核心艦，一艘船就要能撐起一整片海域的防空網。這不是炫技，這是地緣壓力逼出來的工程答案。那它有沒有明顯短板？老實講，很難找。它不是最隱身，不是最新概念，但在火力密度、系統成熟度、任務彈性這3件事上，世宗大王級站得非常穩。你甚至可以這樣形容，它不是追求極限參數，而是追求隨時能用、隨時能打。為什麼排到第3名，而不是更前？原因很關鍵，它的設計哲學還是偏向區域防禦核心，而不是全戰區級指揮中樞。換句話說，它很猛，但它更像一把滿彈匣的重槍，而不是決定戰場規則的那只手。世宗大王級最可怕的地方，不是它裝了多少導彈，而是你會發現它幾乎沒有不夠用的場景。第2名，基洛夫級核動力巡洋艦。基洛夫級誕生於蘇聯冷戰高峰期，製造思路只有一句話：我要一艘能正面壓制整個航母戰鬥群的水面艦。於是結果就是核動力、超大艦體、重裝火力，全部一次拉滿。這不是軍艦，這是海上威懾工具。核動力意味着什麼？很多人只記得不用加油，但真正關鍵的是持續作戰能力幾乎不受航程限制。基洛夫級可以長時間高速航行，保持多雷達、重火力全開狀態，不需要像常規動力艦那樣頻繁依賴補給。它滿載排水量超過2萬多噸，已經逼近2戰戰列艦級別。艦上搭載多層防空系統，遠程反艦導彈，區域防空、雨點防禦同時展開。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整套防空網，外加一組戰略級反艦拳頭，全都裝在同一艘船上。但它的最大的問題是維護成本極高，人員需求龐大，核動力系統對後勤與工業基礎要求極端嚴苛，再加上數量稀少，它注定不可能成為量產型主力艦。所以你不會到處看到它，但只要看到，就一定不是來巡邏的。基洛夫級的單艦威懾力幾乎無敵，但在信息化、體系化、協同作戰的時代，它更像一把極端鋒利卻需要精心使用的重錘。說白了，基洛夫級最可怕的地方，從來不是它能打多遠，而是你必須先決定要不要跟它站在同一片海上。第1名，提康德羅加級巡洋艦。提康德羅加級是美國設計並建造的宙斯盾巡洋艦，它從一開始就不是被當成前線打手，而是被設計成整支艦隊的指揮中樞與決策核心。簡單講，當海戰真的打起來，很多誰先開火、誰負責攔截、誰頂上去的決定，就是從他這裡發出去的。為什麼指揮權比火力更值錢？現代海戰不是誰導彈多誰贏，
而是誰先看見、先判斷、先分配資源。提康德羅加級搭載成熟完整的宙斯盾作戰系統，能同時處理防空、反導、海面與對陸目標，並且把這些資訊實時分發給整支艦隊。一句話點破，它不是在打一艘船，它是在指揮一整場戰鬥。滿載排水量超過9000多噸，垂直發射單元數量達到122個。但重點不只是能發射多少導彈，而是它可以決定哪些導彈現在發，哪些留到下一分鐘。在高強度海戰裡，這件事往往比多幾枚彈更重要。那為什麼不是更新的中國軍艦拿第一呢？因為新不等於統治力。提康德羅加級的優勢不在引申，不在概念，而在幾十年實戰演訓升級堆出來的體系成熟度。直到今天，只要它還在艦隊裡，它依然會被放在最需要判斷力的位置。看到這裡，你應該已經發現一件事：最強軍艦從來不是誰噸位最大、導彈最多，真正拉開差距的是誰能先看到戰場，先下判斷，還活得夠久，繼續指揮。你會發現一個很殘酷的現實：有些軍艦火力很猛，但只能決定一次交火，而真正站在前面的，決定的是這一整場戰爭要怎麼打。如果你不同意這個排名，那代表這支影片成功了，因為軍事本來就不是背答案，而是不斷修正判斷。請在留言區告訴我，你覺得哪一艘被低估，或者是哪一艘被高估了？記得訂閱、點讚，我們下一集再見。